技术能力还不错，那跟主管有什么关系？就是他会是个好主管吗？就小英自己来讲。
Hi. Phil, Kerry，人跟人之间的 Kerry， 来，我们来聊一聊 Kerry 哈。如果我们现在要找个演员来演 Kerry 的话，你会提名谁？就歌里面的小分那种样貌来看。赵薇。一模一样。赵薇，赵薇长得像，长得像吗？一点都不像吗？赵薇不太会潜水，但是。来，还有谁？你不要提名谁？找那个演员也可以，我知道有几画面。他长得像谁？史莱克。他长得像谁？爆料神。他没有光头，所以就算。他们这些
讲，刚刚公司用的是30/40/30这样子的东西。我们先记住这个东西哦，先把强度分配法这个东西，我放到后面再来讨论。好，那在这个情形之下，他为什么要决定把 Harry 放？那么为什么把 Harry 放到2.5这个地方，对他有困难？为什么？如果想一会想把它放到2.5就放就好了。就客观面来看，他不是个很笨的女生啊。那为什么他犹豫？他在犹豫什么？因为高层会就是去袒护这个 Harry。OK， 高层袒护是因为等等，高层袒护是来自于这个小樱的幻想，而且来自于说是有一些蛛丝诡迹，让他有犹豫的怀疑。这里面提到说，就是滴滴把这个 Harry 带出来，是如果 Harry 走了，会是那些影响的影响。是，这是小樱自己的小樱自己的脑补，还是说有任何有些证据透露出来可能会有这样子的讯息？听得懂我的意思吗？就好像我最近在说那个什么要把那个香港人送到台湾来，这叫做什么反叫什么，还是什么政治陷阱之类的。那那个东西到底是脑补还是真的有依据？那个东西就要看中间的证据是在哪里面。那在这里面来看的时候，这个高层会有意见，这个东西是证据，有证据显示，还是来自于是一个自己的一个政治性的脑补？有两个 BP 来找他谈话。嗯，谈什么话？就是说你真的知道自己在干嘛吗？然后而且之前他都是33年，为什么你一来就没有2年？是不是你管理有问题 ？OK， 所以就从 BP 那边讨论来看的时候，第一个事情是说。BP 可能不相信这个事情。再来二，如果真的他的绩效下来的话 ，BP 的第一个直觉是来自于说是责任可能在他，他本身要出来的，是因为你会带人。好，那所以这时候他就开始犹豫，是不是要给他这个东西？好，那我们再看第二个哈，除了 Harry 之外，还有谁是他在香港前的对象 ？Phil。等等，对不起 ，Harry 还有好。那除了说他其他上司会有问题之外，他有没有担心其他那些 Harry 的事情 ？Harry 车上有枪，车上有枪，真的，这个案是美国的个案，对不对？对。美国人拿一两把枪算什么？动不动就在街上扫射。可是他怕 Harry 如果被开除之后，可能精神不稳定，会扫射办公室。哦，他也担心扫射办公室，自己不要去就好了。那什么关系？为什么他会那么怀疑他有被扫射？因为他自己在社，他的那个好像社群吧，会 po 一些叫做那个 hardcore conservative stuff， 就是很反，类似反社会的一个 po。应该说正确的翻译法应该说是，他是一种比较强硬的那种保守派。对。然后强硬保守派，他还会用那个布鲁斯威利那种样子的行为，就是那种有偏激的、有偏激的想法的一种。好。所以，他的枪的部分也要考虑进来喽。来，我们再看下一个人 ，Phil， 谁可以跟我形容一下？如果你们觉得 Phil 他是什么样的人？有没有任何的人提到 Phil 的时候会让你有那种共同感？可以把他描述，可以把他觉得连在一起？或者这个班级有人像 Phil 吗？有自信，因为你不觉得我，因为我不是说就没有吗？你要点谁？没有吗？来帮我找个人像 Phil 吗？那个理查，少伟两个都有。我觉得反社会。他有他也会恐怕跟上枪。不会。梦会在哪边？你觉得谁像 Phil 一个人 ？Phil， 帮我找个人，我找个明星也可以。啊，少伟。少伟哪里长得像 Phil？ 告诉我他哪里。身体不好。他比较不会。比较就是会顶撞上司，哇，很顶撞哦，不会顶撞哦。好，一个来，第一个 ，Bill 会顶撞上司。你的上司？你的上司？没有啊，没有。好，还有呢？他什么东西说会让你想到 Bill？ 或者少伟他什么特性？他身体不好。他身体不好，他现在挂口罩。身体不好。身体不好，好，身体不好。然后站着吗？站着毛是什么意思？这个形容词很好，什么意思？只会速成，
指挥机在公司是不被需要的，所以他就是我们标志上个案当中讨论的是一个 social impact 的基金，我们可以允许公司里面有需要的人，这是一家电子商务公司应该更为的以盈利导向的，为什么会有一个不需要的人存在我们公司里面？因为他并购了他的公司，然后他因为并购之后他没有办法随便把原本那家公司的员工开除，因为在当时的 policy 之下，这个东西要注意到，它是一个不能够合理的把开，不能够直接开除掉的，直接解聘掉的员工。对，好。再来，那现在出了什么问题？他工作上面出了什么问题？他的工作有什么问题？除了顶撞上司之外，他顶撞上司是故意的吗？不是啊，不要直接。那。就会有什么问题？上司那时候在，上司选他。那 OK， 如果你觉得做一个经理来讲，上司叫你哪一个人赶走，你就要赶走。不要。你觉得不要？所以他不得到上司的喜好嘛？还有什么其他的问题？还有什么其他的特色？他不会，就是他不会打扣。不会怎样？他不会打扣嘛？那他为什么？他会协调，这个部门需要协调吗？需要。解释一下。他就是文章不协调。就是他们这个部门，他跟很多不同的算是也算是不同的 parties， 就是他们会有合作，然后他们需要他就是跟他们稍微解释一下他们自己。等于说，我们把它想象成就有两种不同的部门，有一种部门是在这边，就是说来规划说我这样卖什么产品，要什么功能之类的；，另外一群是要写 code， 然后呢，他们这部门就是写 code 的这个部门，所以就可能必须要跟前面的一些 sales 或把 VP 的人做一些沟通。而现在的 field 主要就是在做这个部分的一些事情，这样听起来很重要啊。为什么觉得他为什么觉得他很用？他生病回来效率就不好。他生什么病？他去开刀，我帮他生什么病？其实是因为他们的 team 本身是一个很 technical 的 team， 可是他一点都不 technical。所以对这个部门来讲，其实他并不喜欢在那个部门。还有呢？他生病住院，那跟这个事情有什么关系？那这样子的话，跟是否可以说他什么？公司有说三个月内他没有升职的话，三年嘛，就他没有升职的话，要么就是要被开除，要么就是他就是要升职，但是目前就是他没有这个方式可以去做。还有呢？他已经到了三年条款之外，还有什么重大的事情？还有一个女儿，他有一个女儿，还有家庭。那这个有什么？这个有什么事情？是你把他开除的时候，让他的家人就失去自己，失去了失去了，非常自私。不要那么坏。要注意到没有？里面有讲一件事情哦，他之前本来生病，对不对？生病他生了肝上面有问题，然后生了重病，重病之后住院，住院的时候呢，可能预后什么也不是很好，所以公司还有去帮忙例如下去。整个部门去医院看他，看望他，然后并且他让出一些计划，例如叫做员工捐出一些薪水，来救助公司有存在问题的一些人。大家都以为他本来要死，结果想不到这个人居然翻身，居然没有死成，翻回来了，跑来了公司来上班。结果突然发现，他本来在做的工作，这一个帮大家做协调这个事情，现在他不在的时候，又有他给踢掉，使得说他现在对于公司来讲。真的，这两个是一个比较难以安插点的对象。好，这是科里面的两个人，所以现在碰到问题是来自于说，小一要不要把这两个人都打二点零的问题。好，在正式进入到这个问题之前，我们先来讨论一些别的问题哈。第一个，谁可以跟我形容一下说，公司跟员工之间到底是什么关系？公司跟员工之间有什么关系？契约关系？什么叫契约关系？是，那这个契约关系代表什么意思？
形容词来形容这种关系。我可以说两个关系吗？有契约关系。谁是买方？老板是买方，那员工是卖方，是不是？好，那在这种情形之下的话，你们同不同意公司跟员工就是买卖关系？不同意的人可不可以举一下？公司跟员工就是买卖。不会，同意的人可以举一下手。好，同意的比较多。觉得不同意的同学，为什么不是买卖？你们跟看一下，我们需要叫全家是不是？你们跟全家是什么关系？就是买卖关系。是。那个全家希不希望你们去统一买东西，就 Seven 买东西？不希望。那么你们觉得说你去 Seven， 你今天从全家去买全家买东西，然后明天跑去 Seven 买东西，你觉得全家不会说你有问题，你是要做不对？好，那如果你今天在帮台积电上班，然后呢，明天你就跑去大陆的中心上班，你觉得这样对不对？不行，不行，为什么不行？不过要聊保密问题。是保密的问题吗？经验。是经验条款，除了只有经验条款吗？还是还有别的话可以说吗？这是法律，这是法规上的问题。那道德上面来讲，会不会谴责这个？如果今天他在台积电一路升上去，明天跳到中心去当更高的班，会想谴责他吗？会，一定会，一定会有问题。为什么会？为什么你从全家跳去 Seven 买东西就不会被谴责，而你从台积电跳去中心就该被谴责？因为如果我是一个消费者，我在商店买东西是非常非常单纯的买卖的一个关系。但是我在公司也是，我卖我的时间，公司买我的产出。但是你还就像他说，主招企业其他的知识的一些，那你刚讲到，他没有办法知道你会不会讲。是不是跟老板不好？如果是买卖关系的话，为什么员工可以被看到？而且企业还会花时间跟金钱在栽培你这个人才。所以这样子来看的时候，企业跟员工不是只有买卖，对不对？如果不是只有买卖的话，除了买卖之外，还有什么关系的？会怎么形容这些关系？企业跟员工的话，我先举个例子哈。我记得我有一年在教，那时候我们还有那个叫什么，学分班的样子，对不对？在职称，对，现在还在职称。然后我记得我第一年在教书的时候，那时候我教人管，然后我教了在职生，在职生里面有一个学生是国小的老师，然后呢，那个时候我们课堂中讨论到了一个 case。他告诉我说，如果说今天学校今天他公司说，如果公司里面有一个人，然后你发现说他因为忧郁症之类的状况，的躁郁症之类的状况，常常会跟其他的员工吵架，这样吵架完之后呢，你绝对公司造成很大的困扰。他问我说，我会该怎么做？好，我们这样类比一下哦，就你们来想的时候，如果你今天的部门里面有一个员工有个躁郁症。动不动就跟别人吵架，在那乱砸东西，你们会想怎么做？辅导会怎么做？啊？辅导他去找 HR。好，有人说辅导他找 HR， 还有呢？带他去看医生。叫他看医生。带他去跟他一起看医生。跟他一起看医生。哦，为什么？愿意的变成是叫看医生。但你是，好，还有谁分享一下？
戳就破。哇，如果是这样的话，他就只能帮他更换他的工作内容，甚至是职位。到了一周，把这个雷推给别人，是不是？有可能吧。好，还有呢？好，我记得那个时候呢，我跟他讲的答案很简单，我说若是我的话，我会把他卖掉。他问我为什么，我说因为他的一个躁郁症的状况，让公司无法正常的运作，所以我应该把他卖掉。然后那个时候呢，那位同学他 furious 很生气，他告诉我一件事情是说，你不觉得我们有责任要辅导他，让他可以逐渐的走出他的躁郁症吗？那我记得我那时候跟他回答事情是说，就我那时候跟他讲事情是说，可是我们这里是学校。学校这个再烂的学生，他虽然不想念书，他直接把他叫回来，跟他说：“你可不可以在念书？”可是我们这里是上班的地方，应该没有负责到这样子辅导的责任吧？不然我们就有一个辅导室，我们学校有辅导室，我们公司没有啊。那为什么我要负责员工的辅导？然后呢，他对于这一点，他当时是一直非常非常的觉得，问了一句，是个不该做的，我不应该做出那样子的事情。好，所以用那样子的观点来看的时候，我原先的想法来讲是非常的那种交易友善，我们就是花钱请假换劳力，可是看起来他觉得这样是不对的。那就你的答案来讲，至少刚答案提起来的时候，好像也并不赞成刚那样子的一个纯然的交易友善这样子的东西。那如果这样子的话，你还会想怎么样子来形容这个劳资的关系？公司跟员工之间还可以像什么样子？你还期待他像什么样子？有一种归属感。归属感。你觉得什么样的归属感？谁跟谁之间会有归属感？那个就是整个的老板，那我们公司会有归属感。你对中山有没有归属感？有啊。真的吗？哇！吓死了！在前面就是骂你凶哎。所以，我有责任要帮公司的员工创造归属感吗？我们责任要帮公司的员工创造归属感。如果公司都觉得，如果员工都觉得说，我只来这边赚钱。可以说我没有尽到公司该尽的责任吗？而赚钱是一个归属感，一起大家一起赚钱，就是一种有一个目标性，就会有成就感，这也算是一个。赚钱就是归属感，就是有共同的目标，然后就会导致大家会有共同。归属感是 belonging， 我属于什么东西，跟我一起拿到什么东西，这两个不一样的 sense。你把某些被全部都混在一起。就是我觉得。像刚刚说，如果自己独立啊，还有打工的时候，一定会耗费公司，就是说干这个工作累这样子。但是如果说这间公司有给你一个规范，就是让你就是觉得说我应该为公司服务。我举个例子，大家凭良，真的做股票的话，投下票，用良心来讲，用这个，因为我觉得你投票比较好。你觉得中山还不错，中山是间好学校的请你选 B， 你觉得中山其实蛮烂的，有过如此的请你选二，现在开始。觉得中山还不错的请你选 B， 觉得中山其实来的时候也觉得名气那么大，不过如此，其实也蛮烂。你说整体要比较烂，对不起，中山企业，我用中山企业来讲好，不要整个学校。觉得还不错的选一，觉得蛮烂，觉得也不过如此，举不服实的选二，这我们造成的。好，快过来看一下。这时候开始讲二，我选一。会。
种安慰，你是在做点自我安慰，还是来说你真心这样认为？都有，都有，都会觉得尴尬。好，那我再好，我们这样讲好不好？好，可能很多人会觉得中山哪些地方不大服务的。如果你今天听到我自己在那边摔碗、扛不了碗之后，如果你在外面听到中山队友说中山是一件很烂的学校，你会想挺身而出就 defense 的人会怎么想？会。OK， 好。刚举手的人有没有觉得中山会？你自己也觉得中山不过如此，你在 defense 什么？Club 之类的东西，让大家练习。好，所以从这样子来看，你说公司跟
些其他的一些义务跟责任，例如像是说，我刚刚碰到贵族感受代表，就是说，可能与公共之间，可能要类似像是家人之类像这样的一些关系要存在，或者是说啊，要帮助员工成长的话，在某些的时候可能要扮演一些像是 coach 或者提供机会这样的一些角色，而不是只是单纯的把员工当成是一个哦，现在很多的机器，用完就把它丢掉，都会有这样子的期许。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们来再广下第二个部分。对于黑人跟 Bill 这样子的 case 来看，然后对于一般的员工来讲的时候，公司对于员工到底有哪一些所谓的经济、法律跟伦理的责任？对于一般员工来讲的时候，公司对员工哪些经济责任？按时发薪水。按时发薪水，对的，好，一个按时发薪水，还有呢？保劳健保，这些所谓的一个基本的东西。劳健保是经济责任还是法律责任？法律责任。哦，劳健保是法律责任。我刚刚问经济责任，除了薪水之外。抱歉。还有什么？如果没有就没有，没关系啊。没有就表示我们经济上就是有，就是我拿钱。我拿你拿钱我办事，所以劳健保。法律呢？保劳健保还有呢？符合劳基法规定。还有一休。啊？一例一休？嗯，好，这是劳健保规定之一。不是，劳基法规定之一。还有呢？好像没有，是不是？那你们刚刚讲这些东西来讲是什么？讲什么着想啊、职涯啊、关系啊，是企业的什么责任？还是只是？没有饭吃。等等哦，你们觉得主管对你的关心是慈善责任，是不是？要看什么程度的关心。哦，举个例子来讲。例如说，他如果是平常工作会问你说最近好不好，他可能就是在问你一些绩效目前的好像，但是他有时候可能会关切，就是普通的。关切你是不是还 OK， 这些可能就跟不是他原本要做的事情。你讲中文吗？就是那关心有不一样关心嘛，就例如说他关心你的绩效方向，或者只是平常关心你自己生活上的一些小问题，这个就不一定是他有义务要做的事情。那你觉得就公司来讲，或者主管来讲，你希望你的主管？关心的是你的工作表现好不好，或者关心的是你的一个 private life 的部分，人过得好不好，看他算不算。这两个都可以，但是他如果今天去做关心你自己私人上面的问题，可能是因为你这个问题会影响到平常工作上面的表现，他才有可能会比较去进入。在谈那个管理领导风格的时候，你记不记得其实有像这样的问题？一个是生产导向，还有一个是来自于说的关系管理向导向。那概念上面来讲的时候，其实会有一个叫管理矩阵经济，九个00到99这个东西，最理想是两边都有，到99个公司。但实际上面来讲，有些公司它可能就会希望的事情是公司公司公司，然后有些公司比较强调会来自于说需要在那个比较快乐的那部分，不是对某些领导者来讲，强调的是你是会给我们快乐，这两个都是公司会在意。那，就对这些来讲，你们都觉得这些叫做所谓的一个慈善责任吗？关心慈善责任吗？还是说你们觉得公司其实正常来讲，其实应该关心一下你们公司应该做的基本的事情？老师他一定要把它放到一个责任里面，他一定放得进去吗？搞不好他有可能是公司的一个附加条件。哦，是不是？因为那个。伦理责任那个部分来讲，我现在举的还是来自于说是社会大众所期许他应该要做到，但并非是在法律或者是经济上面应该做到的。我会期待认为说公司一定要关心员工，不关心就是一个不好的公司，或者像这样的形象。如果是的话，他就可以被归类成是伦理责任。这样有没有理解？如果说公司其实并不需要怎么关心员工，但是你用关心他就会觉得更好。那我举个简单的例子来看，当你的那个叫什么，
你的员工怀孕生小孩的时候，你要给产假这类的东西，还有孕假，对不对？这个是什么？这是不是法律上所要求的？他都期许他这样做。如果我们公司呢，除了给孕假之外，我还盖一间幼稚园给你的小朋友来念书的话，这样好不好？好，好，好。你会认为所有公司都应该这样做吗？不会。所以，在这个情形之下的时候，幼稚园或者住你的员工的小孩子去念幼稚园这个部分，就会属于他的一个慈善责任。那如果说是你们觉得法规上虽然没有规定，但是他有的话，就例如像举例子来讲，例如像这个员工过世了，有没有法律规定说员工是一定要给员工葬礼？没有。那你们觉得公司要不要发个葬礼？至少可以给个花圈的。帮员工买一个墓地，帮员工都买好，供在那个地方。那可是真的有公司会做这种事情？例如像哪一家公司 ？Google 曾经推过一个案子，例如像他的员工呢说，如果员工在公司任职的时候就过世的话，那么他会说给员工的遗孀拜金，直到那个员工拿退休金。他有提出过这样子的指导，然后这个东西出来完之后，后来有人在问说，真的假的会要？结果呢，那时候就有调查一下，说到底有多少人提过这个东西。然后那时候我看到的数字是，对不起，只有两人，就是在 Google 里面还没有人因为上班上到一半挂掉，这种几率不多。但是那个东西来讲，就是一种所谓的慈善行为。好，那好，我们再来看下一个公司哈。这一家公司的人力资源管理的做法来讲，你们觉得做得好不好？这家公司做的人力资源管理的措施来讲，有没有任何的地方是你们觉得做得不错或者有问题的？在谈人力资源管理措施来讲，你开始各位可能记不得要怎么谈东西的时候，我们就用最古典的方法来教好。我们用选训运用进流这个东西来讲，它在选材招募上面有什么地方你们觉得做得不错？然后在训练上面来讲，什么地方你觉得做得不错，做得不好？在绩效评估来讲，您觉得什么地方做得不错，做得不好？等等，用这样子的方式来看。好，你们觉得在哪些地方是做得不错，或者是不好？首先在选材这边，选材你觉得不错在什么地方？就是他们那个招募人进来的那个通关手续，还要有五个人一起面试。对，然后他们会。询问就是每个面试的人，就是他们认为他这个合格，就不会太不是以评分作为看到嘛，就是他是以一个分配的概念，是投票的吗？对啊，就是比较分配一点，比较不像那个，有些是用打分数看他没有评分的。那所以很好，是没错啊。为什么？好，如果他招募，觉得他觉得这家公司招募做得不错，才会被举起下手。招募选材这个部分还不错，弟弟。你觉得这家公司的招募选材做得有问题的人，会不会举起下手？有人举手了哈，哪里有问题？哪里有问题？哪里做得怪怪？对，招募那边什么地方做的？我看的是在用人的部分，我们现在先讲招募选进来的时候来看，选进来的地方来讲还不错。就是你们就有一个制度在筛选人，是高层一句话就可以打扮特辑。对啊 ，Terry 怎么进来的？如果他制度不错的话 ，Terry 进得来的话，代表他的制度上面是有问题的喽。你有制度的话，那你应该 stick 这个制度，还是我们觉得说，就是要有一个额外附加的东西在这边，这把尺在什么地方？在这个案里面来看的时候。至少就 Terry 的 case 来看的话，很多的人就觉得是看起来是觉得说，大家会觉得说他是因为主管的关系所以进来的。那如果是像这样子的话，对组织里面来讲会有什么问题？代表这个公司很多制度上是，
人的那关系是凌驾在制度上的。那这有什么好事？那这样怎么着？就是这样会让这些执行的人他失去了，就像我说那把尺，他会很难拿捏。当有其他压力出现的时候，他们没办法去依照过去那些标准来进行制度的执行，他们反而只是听上面的话，好吧，就这么做吧。好，那就一般员工来讲，为什么负面？就一般员工来讲，像Terry这样的 case 出现的时候，对他们会有什么负面影响？跟那些透过正常管道进来的人，他们会觉得为什么会有这种人会在这里？然后跟我经过层层的关卡进来这里，我们起跑点应该是不一样的，自己应该跟我在一样的位置上，所以会有一个心理不平衡。OK， good。有没有听过有一个叫做，要怎么讲？组织政府的概念有没有听过 ？Organizational justice。对于人来讲，说人是一种奇怪的生物，我们非常在乎公平是否这件事情。当件事情被我们发现是不公平的时候，我们就开始质疑，产生不满意度，甚至有可能开始怀疑整个系统的运作，因而丧失掉我们对于整个系统的一个信心。那信心丧失完之后，就会让我们无法去顺从这个体系里面，造成很多困难。那以黑鱼对 case 来讲的时候，当你用这样子的方式进来玩的时候，它可能会破坏掉组织里面的一些正义，像这样的一些东西的出现。好，招募这边有些坏的关系之外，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招募还没有 case 的时候。还有哪边？除了是人员重新调度那边是有问题的吗？意思是什么意思？他那个财的，不是在那个产品开发，他原本专长是在那个客服，然后。可是我们公司需不需要客服啊？对啊，他订购完他没有。可是我的法规上面就是写好说，我今天不能诟病进来员工就要管他的公司会。
问题是来自于说，强迫分配法的那个筛选期标准太过武断，还是来自于这种固定比例淘汰的方式的做法本身是不好，是两个不同的。对，就好像我说我们班，因为这样讲好了啦。过去我们常碰到的压力是来自于说分数打卡之后，他说你这个分数一定都放水，不然怎么都会那么高。然后呢，所以呢，就变成说是你就是用那个很高的分数来换取学生的好感，让你那个教师评级也不会变很差。所以基于像这样子的话，我们应该把分数降低。那为了达成这样子的标准，所以我决定每个班每学期固定到10%，这样能够衬托出来你们是在经历一段奋战当中来顺利毕业。你们觉得这样好不好？觉得这样不错的人，能不能举一下手？欢迎看，现在进来每个人都毕业，表示很好使，对不对？随便洗都洗得出来。为了证明说我们中山是有筛选机制的，我们是有认真的严格训练的，所以以后每堂课每个班最后百分之十的人都当掉，来确保我们是有组织保证的。这样子的话，各位的身价会越来越高哦。看，我是唯一有组织保证的学校，觉得 ID 也不错的，各位举一下。哎，一位好，两位好，那剩下的人为什么觉得都不好？因为我怕我自己被当掉。好，还有呢？还有什么理由？因为留下来的不一定真的是能力好的，有可能是比较会套路分数的吧，或者是就是很会耍小聪明的，就感觉有点逆天的套路。就留下来的不是真的值得被筛选的那种的，然后反而会比较不在意成绩，或者是。他没有那么用心，故意就被淘汰掉。但是会让我们这是这样讲都很厉害的啊，就会选课的。对啊，就是他很会计较分数的话，他可能，但是他没有比其他比较不会计较分数的人还真的那么优秀。觉得强迫分配法不错的人，谁可以分享一下你的？强迫分配法淘汰制，一是换学制。我觉得就像老师刚刚说的那个例子，就是如果考试你要当掉10%，是不是大家都会认真读？那会认真作弊啊？不管考试就是，不管会不会作弊，做不就好？先不管会不会作弊的，那就像组织，如果今年在想看看，那大家也会想要从业绩成绩下，想要当最后的第一个数。那这样对组织来说是好的，因为后面的话，你是要反驳还是要？我要反驳他。你要为什么要反驳他？因为我觉得这次的过不够好。原因是因为。假如今天就像如果都用考试来举例子的话，就像是研究所的证明被全部只差了一点几分，可是一几分你会判断这个人跟你到底是谁好谁坏，就总要选择出来。对啊，所以只用分出来看的话，如果大家都90几，如果大家评鉴出来的都90几分，那你把说10%拿掉，那可能在其他企业那是人才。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就是如果只用绩效来判断这个人他是否适合留在公司的话，太武断，他需要。所以他有什么360度的评鉴法？你还需要？还是要那360度评完之后一样有差，因为他会不只有你工作的绩效，他还考评论到这个。那要一样第几名的问题啊？所以360那个是评鉴的手法。我说他需要考量的东西很多，然后如果真的有出现后面就是出现的后半段的那些人，你必须了解他到底是什么原因。所以就是后半段删掉啊？不是删掉，是要是给他们有改变跟指导的机会。为什么？因为他如果是真的在这个位置上他不适合的话，不代表他在这间公司完全不适合他。他可以重新去应征别的工作。所以他可以在公司内的改变啊，你把他应征进来，你马上把他开除的话，那你干嘛把应征拿进来？错了，那你可以。可是公司就是因为你的绩效好，给你高薪啊。你今天绩效不好，我干嘛给你提？对啊，所以你不能在还要花钱。当年评鉴完他很绩效差，你就把他开除。你看，是给他一年的机会，让他试着去改变嘛。那一年之后没有改变呢，你就白花钱。今年没有成本哦。对啊，而且我之前那个公司就是真的都没有，就是没有绩效，然后整间公司都一堆吃白饭，真的是好超差的。其实我蛮喜欢这样子的说法，就是因为我真的是来，就是说他没有绝对的好跟不好，但是我是在讨论过程当中把各自的那个我们写下来观点拿出来。传统当中，我们这样讲好，传统当中大概在1990年代的时候。强迫分配法这样子的一种筛选机制，是在业界当中非常盛行的一种机制。例如像奇异或者 IDM 或者微软，通常来讲会有固定的5%
把它删掉，像这样子的一个东西，其实是行年成绩已久。它的理论，它的逻辑叫做说，像你刚刚所讲的，我们把相对上较差的换掉，你会觉得说，那等于把我们公司养出来的人才弄出去了。但是对这些公司来讲，我们要的不是一般的人才，我们要的是非常像人才的人才。所以这些超级人才就在不断竞争的情况之下删掉了。你只要输了人，对不起，就没有价值，就把你赶走。过去的观点是像这样子，但是请记住我刚刚的用词，说过去流行的观点。大约到了2005年开始的时候，这一套的 model 逐渐引起了一些反思跟批判。反思跟批判的逻辑在于哪边呢？第一个是来自于说，在这样子的情形之下留下来的人，他们真的是组织里面所需要的这样子的一种工作能力很好，或者说他的态度是很正确的吗？也就是说，当大家竞争这样态度的时候，会不会有所谓的后遗症的一个出现？他的答案是有的。举个例子来讲，当我今天说全班这个班级，我一定要当掉10%的人的时候，你们另拼死拼活，会让你自己不会成为那百分之十的人。在这种情形之下，可能就有各种的招数会出来啦。例如像，对，像有一堆谄媚舞，然后想说看下回要换高分，或者是说，期中考下药。对，或者是说来我来期中考下药之类的。那这些互相捅来捅去之类的状况来讲，对于现在的组织来讲不会很好。再来，还有一个东西是，请注意哦，有短期跟长期的效益，像这样子的一个东西的存在。当你去用这种所谓的一个强迫分配法的时候，很容易诱导，很容易会让员工为了让自己求生的状况，最只好最专注在短期可以获利。但你明知长期会出现灾难情况之下，你依然要各种转职的角度来思考，为什么？因为我帮公司想长期有什么用？当我想要想那么久的时候，当那个绩效会呈现的时候，我已经不再是这家公司的员工了，所以我只会做一些短期导向的东西，竟然会让公司有更多的一些灾难的出现。所以像这样子的东西来讲，大概到2005年之后的时候，这些所谓的一个强迫分配法式的一个绩效评估的机制，开始被很多的企业给遗弃了。但事实上，我说被遗弃不代表它不存在，还是有很多的公司会把它存在，会把它留下来。他认为这个东西叫做所谓的一个利大于弊这样子一个说法。那也就变利用这样子的东西在讲的概念，是来自于说是，我之前一直讲过说，组织的一些制度的设计会影响到里面的人的一些伦理行为的判断。像我刚刚所说的那个样子，就是类似的一个例子。因为强迫分配法之类的要求，使得员工为了求生存，只好暂时的牺牲掉一些我觉得伦理上面我该做的事情。虽然觉得不该做，但是为了保住我的屁股，只好把它做下去。或者像这样子现象的发生。好，这边讨论完之后，我就要再问到下一个问题。如果你是 HR 的，如果你是那个小英的话，你要怎么样子来处理 Terry 的问题？你会让 Terry 留下来的人，你会给 Terry 三以上的分数的人，就让他不用 GP， 他给他三以上评鉴分数的人，请你选一。你给他2.5到2.5以下的人，请你选二。现在开始。碰到这么好的人才，到你手上就不见了。
其他他们会被开除的。可是，所以你是说，我这样问你会把他留下来？我这样问的时候，你会把他留下来的意思？我没有听懂他的意思。哦，懂了。要把他赶走，
为过去的经理处是个有能力的经理，在我带领之下，猪都会变成虎。
有些时候你在做所谓的一个 high or bad 决策的时候，可能不能够只单纯考虑到除了经济上面这部分的一些东西，你要考虑到一些所谓的利益人情这样子的东西。你 feel 这个 case 很 high 的时候，如果你当时都完全没有办这些活动来讲，那或许你还好，对不对？你都怪你先把捧高高的，再把它踢掉的时候，这个真的叫做自己打脸，你会觉得痛，会有问题。那这是个案的写法，实务上面有没有这样子的做法呢？它居然是有的。好，再补两，说两分钟吧。因为我之前那个出意外的时候，我住在律师公司，然后那个时候呢，有一阵子来了另外一个患者，他的状况是两只脚不出问题，有一脚就直接切掉，另外一脚呢是医生建议他切，他觉得人如果两只脚都没了，就不算是一个人，所以那只脚虽然说已经没有用了。他一样把他留下来。他本来的工作是在某家大型的银行，叫渣打银行那边上班。他的责任是到处在那边帮各地的一些医院单位做教育训练。他出事是因为有一次在出差的时候呢，他开车的过程当中，因为车子坏掉了，他就站在旁边看，就看一看另外一台车子冲过来，就把他撞下去，那两只脚都坏掉了。好，那撞完之后呢，他那时候公司给他放假放了一年。然后呢，他准备要休假回去上班，那我就问他说：“那你不去这家公司，我帮你安排一个工作。”他说：“公司现在帮我安排的工作是帮我转内勤，跟我说，我就乖乖的在那边上班做内勤就好，再也不用出去当讲师了。”我就问他为什么，他说：“公司觉得我两只脚都断了，再撞一次不知道剩下什么东西。”然后更重要的是，他觉得他自己的感觉是，是说在大公司上班就是有这样子的好处，因为他不差这一顿饭。所以呢，他觉得是公司会把他留下来另外一个原因。但那里面还有很多更复杂的原因，例如像台湾劳基法规定说，如果是因为工伤有事情的话，公司不可以愿意把你做什么，除非你是自愿或者有相当重大的一些违背工作的一些选择之类的状况发生。那因为我在那边律师公司待过，而且我现在附近的地方就是每天都有一堆那种手啊或者脚啊被机器弄断。那个病患在那边，就听到很多那种 case 是来自于说，例如像，那我今天上班那个手背机器割到，对不对？然后呢，公司就说好，你手背机器弄断，所以你就没有工作的能力，来吧，签一张自愿离职书，我给你个10万块，跟你说拜拜。那个东西来讲，很多的一些病患真的会呆呆的，他就说就把它签下去。可是后来也有人跟我们讲另外一个问题，因为有碰到另外的患者，他自己是开那个中小企业。公司就有10个人，他说我公司就有10个人，就月付这么多的薪水。然后现在突然有一个人跟我说，这个人他什么都不能做，还叫我付他薪水，那请问我要吃什么？公司会垮下来。所以那里面来讲，某些时候虽然就伦理上面来讲，会觉得说公司其实是有义务把他留下来做一些照顾，但就实际上面来讲的时候，可能真的会有一些公司，真的会因为他自己的生存上面会有问题的时候，或许他无法。去满足到自己本身可能所该尽的一些能力。